哎呀，就在今天凌晨 ，BVD 准时发布了新闻的预告片，名字叫做《野风飞谷》啊，直接点名了这个版本的明星载具 FV18大黄蜂。本次预告片呢和往常一样，也蕴含了不少有意思的新内容，咱们视频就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吧。OK， 好的，回正题，首先话呢，咱们战斗力定的金币该账号以及全新的预购礼包啊，都上咱们追风商城了，咱们直接点击视频下面链接可以在线上购买。估计 BVD 在今晚或者周末啊，可能会开启 FV18，应该有着一个预购内容。那吃饱肚之后，咱们顺正题啊。首先，第一幕展示的是路上老地图，这是雷音河畔的高清控制版。画面里面呢，还展示了更加高清的克隆大教堂啊。而房屋模型上面呢，也换成了和其他地图一致的这种高清化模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房屋上面甚至有德三啊，这纳粹旗，但是万字符是要被换成十字的，进行和谐啊。第二幕的话呢，是苏系的新载具这 2S19 自行火炮，这个之前是麦克和嘎萨比99啊，这泄露 leak 图里面的一员，看来这下是直接证实了。第三幕呢是继续展示重置以后的老陆战地图，一个是瓜岛丛林，另一个是阿拉曼，另外一个还有一个西奈半岛啊。那基本地图内的模型啊都要被重置了，就看 BVD 顺势会不会再改一下这些上古地图的地图结构啊。随后的话展示了飞机的矢量喷口特写，能够看到喷口啊和现实生活里面一样上下调整。那这个飞机就是咱们期待已久的430SM啊。同样也是之前泄露 leak 里面的一员。那随后美系的 F18C 啊，这下终于登场了。梦回战第4啊。同时430SM 也给了正面特写镜头，这 GT 下面挂载应该是游戏里面已有的格罗姆，也有说法是237导弹啊，不过大概率是前者。最后一个镜头登场的防空车啊，这是英国的履带式轻舰防空系统，游戏里面放进去的话，大概是一个高配版的小叶树版本啊，标准的自顶级防空车了。在之后的镜头呢，则更加展示了 F18的挂载，目前看来是一个10发的 AM120加2发 AM9的配置，也就是10+2。之后两个 RS19齐射的镜头有一个值得注意的点啊，就是这里出现了上古版本的152炮音效。难道 BVD 这次又要重回重调音效了吗？如果走复古路线的话，那还是比较支持的。最后430SM 也大量展示了自己的挂载啊，12发277加2发273，这恐怖的12+2配置。同时，这个镜头也出现了新的爆炸音效，估计下版本又有很多音效进行改动啊。这 War Thunder 啊，这名副其实了。最后还有一个沙漠涂装的米221，从国旗上来看，应该是伊拉克的米221啊。这一幕估计是致敬 F18C， 这直接肘击米221的海湾战争经典场景。这飞机估计也会是苏系新的金币机或者礼包机啊。OK， 那以上呢就是这次预告片的内容和细节了。那么按照惯例的话，今晚 BVD 就会有着新版本的直播内容，咱们到时候也会进行关注，看看 BVD 新本啊还整了哪些大货。毕竟呢，和麦格与嘎萨比99拆包泄露的内容相比啊，还有着很多载具，目前来看没有推出啊。咱们本期就说这里吧，咱们下期视频见，各位拜拜。